我们提前1天到达石子村，住在青旅民宿。坐高铁呢是到萍乡北站，坐火车是平上站。到达站之后可以联系当地民宿老板，然后开车去接你。我们现在吃早饭，吃完早饭就从这儿出发啦。哇，山里的云好漂亮哦！早上6点我们从石子村出发了，登山口呢收10块钱的卫生费。很多人一听说免费啊，连这10块钱都想死。其实这10块钱收的不冤啊，一条线开了之后，那么村民会维护这条线，然后很多垃圾都是靠他们背下山的，所以就算我们交了10块钱卫生费，也要呼吁大家垃圾尽量自己背下山，不要扔在山上。我特别喜欢武功山。那你想走野路子，他不拦你；你想要这份自由，他把山路留给你。不像有些景区打着环保、安全的旗号封山封路，驴友线呢给你贴着禁止进入。那这一点啊，武功山做的特别的大气，它不光给你拓宽路，然后还给你清理垃圾，甚至给你垒台阶。只有武功山能看到这么尊重驴友，所以说大家都很爱武功山。武功山火也是有这个原因的，它有好多野线上去，那驴友可以自由选择。我们目前走了1.5公里啊，都是这种大石头路，那爬升不算太大，但是刚开始呢，你的心肺没有复苏，可能会比较累，所以走缓一点。刚开始1公里要缓一点。对，一定要缓一点。然后，对，今天天气真的很好，有风。然后再次提醒大家，早上不要吃太饱，吃太饱也爬不动。你们本地人爬得快啊，给本地人让路，他爬得快。咔咔往前跑，走到这个岔路口一定要注意啊！一个是往铁蹄峰，一个九龙山。那我是往九龙山，因为可以看到很漂亮的草木界啊！我第一次见，我要去给你们拍美景。哇，这蓝天白云，绝了！走起，走起，走起！走，我压队，我们开始要爬升了。哇，一身暴汗，很爽。然后早上呢，刚开始走，很多人不适应，所以进度会稍微慢一点。石子村呢这条路线虽然很成熟，但是它的岔路很多啊。第一，一定要下载好轨迹；第二，看着飘带，要不然很容易走错。我的个妈呀！平路刚才走得很开心，一爬坡，完蛋，爬不动，爬不动喽！有没有人背包背美女啊？这美女走不动啦！啊，好累。最喜欢山水相依的地方了，可好看了。快，我让拍，负重8年。1、2、3，茄子，声音不够大呀。1、2、3，茄子。从神子村上呢，一路是树荫相伴啊，但是它的爬坡累得让你怀疑人生，一路上没有给你缓的余地。然后呢，大家就想着看草甸，一路往上冲，虽然很累，期待草甸的那一个美景啊！看，全是那种大石头，要一定的体力啊，小白不要来。应该说不是小白，我说错了，对不起，体力不好的别来。我是小白。掉水里去了，我去。哇！看到草甸了，草甸！好，现在啊，我们可以看到一大片草甸，然后这边就是草木界，这边是森林，这边是草甸。如果无人机飞起来，这片是很美的。好，上，大家都感觉它跟上到上地了，疯狂了，疯狂了！好美，好美，好美！哇，那里好哇！踩到牛屎。我不会跳，我只会让牛。哦，这好像是你的招牌动作。我也拍。那里还有一个。走了2个半小时，走了6.4公里，到了第一个补给点九龙客栈。再看这片美景，哦，养眼吧，来吧，来武功山吧。哪怕一
传说中的草木界啊！本来我想飞无人机给大家看美景，但是这上面风太大了，没法飞。然后一阵风吹过，那边的视野就很开阔、很漂亮。然后那边雾蒙蒙的，哎呀，神奇，很神奇的，好好玩。走，感受风的力量吧。我去！我吹走了！但凡你手电都要被吹破，我的天哪，吹得我都走不动。哇，这块景好好看。我们走了9.7公里，走了3个半小时啊！我们快到金顶了，大概1小时。人生如丽女，妈呀，这个怎么读啊？人生如丽女，LM 不分，大家来纠正一下好了。人生如什么旅，我亦是行人。我到达铁蹄峰了，为什么我不读？因为我读不清楚。铁蹄峰的话，就是天气好的话，那里拍照是特别美。今天有雾，我们不去拍了。然后呢，这边一片也是很漂亮的，走，我们上去看看，等一下雾散开就好了。铁蹄峰云开雾散的一瞬间就要抓拍哦，一定要抓拍，要不然瞬间就被雾盖住了。我记得我去年走这也是一片雾，然后突然间雾开了，哇，那感觉绝了。没有，心情大好。好吧。没有这几天早上起来没关系。嗨。你们是帮忙背包的吗？啊，武功山宣传帅哥背包，背不背？好帅啊！到了武功山，好多小哥哥，我要。谢谢。还有吗？还有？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我有吗？我以为只给女生，我也有。我有。谢谢。一流一流。哇！我以为只给女生。武功山小哥哥送的水啊，我是步步高升。朝气蓬勃，事事拿捏，步步高升。干杯！到这个位置打卡拍照要排队的啊，一边拍武功山一边拍金顶，赶紧排上，后面50多人的队伍上来就排不进了。我们走了5个小时，走了12公里到金顶了，在这儿吃饭，看我们的食物很丰富哦。杨梅酒，来，我们干哥，干杯！金顶我们吃完饭就下车了，往发源界赶。金顶也叫白鹤峰，它的海拔是1918米，也是大家打卡拍照的一个网红地啊。在金顶看美景啊，完全靠运气。就是它的雾，你看从那边一下吹过来，会景色全部盖牢，那么什么都看不见。当一阵风吹过之后呢，这个雾散开，会惊艳到你，特别的漂亮。3、2、1 ，Go！ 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一梦到天涯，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，千里万里也会回头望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火一样热烈，火一样奔放。深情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。表白。我来了哦！我喜欢那片树好好看哦，几棵树，好好看。12点40，我们到了吊马庄，这里呢有个白云客栈可以补给的，然后它有3条线哦。这里有个玻璃栈道，我等下带小伙伴们走，它是没有爬升的。那么如果你体力好，从这儿上去半个山，路会近很多。还有从这个垭口也可以过去的啊。我要走看最美的景，我要看最美的景，走玻璃栈道。一3一4啊，祝大家的爱情长长久久，一生一世。我又一次来到了武功山的玻璃栈道，去年刚上来的时候我是战战兢兢的，然后全身发抖，哎，今天我就可以随意的走了。果然，战胜恐惧的最佳方式是面对恐惧。我觉得现在走在上面一点感觉都没有，
恐高的多出来爬爬山就好了啊。大家一直以为武功山以武功得名，其实它是以人得名的。这个叫铁拳峰，也叫武功拳峰。当年的武功山有个武功王爷，然后呢，不知道哪个朝代的皇帝啊，然后遇到了他，然后就封此山叫武功山。这里有数不尽的帐篷，他们要办那个帐篷音乐节。去年我路过这里就开始在基建了，到现在还没弄好。但是这边的小房子呢很有格调，我好喜欢啊！还是没有人入住的，等到时候有人入住，提前过来预定哦。哇，真的这里就美了，可以看星空、日出、日落。我们从金陵走过来，大概5公里左右。现在回头看金陵，哦，它上面云层已经散开了，好漂亮，就是所有的影子都能看得见。然后呢，我们翻过这个山头，马上就绝望坡了啊！虽然我们是下绝望坡，其实也挺累的，因为它的坡度很陡很陡。走起，加油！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武功山的绝望坡，它的坡度特别的陡。现在登山呢，我用的是百思瑞护膝，它比传统的护膝呢好太多，就是透气不闷汗。上坡呢给你支撑，下坡给你减震。爬山的正确打开方式就是保护好膝盖，可以看到祖国更多的美好河山。好，我们继续加油。绝望坡到了吗？绝望坡到了，这就是绝望坡。看到你了，你们加油！你们跑了1/3了。哇哦，这里好好看的。绝望坡我下了有20多分钟，真的蛮长的。从这里上去的人真的要爬崩溃，但是呢，我们也不轻松啊。看前面的好看坡在等着我们呢，加油！还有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如果大家走累的想下撤，这里有条线可以下去的，大概是5公里左右，下到东江村啊。绝望坡的牌子承受了多少都要包浆了，大家到这里必打卡。我来告诉大家，东江村从哪个口子下来？美女啊，从这儿是吧？好，如果大家吃不消了，不想走了，这里下啊，5公里到东江村，然后全程下坡。那个大哥说很好走的。好，我们继续上好汉坡。谢谢哥，谢谢。爬到好汉坡了啊，坐在这上面等人的感觉真好，看远处的绝望坡。哇，好多人从那里爬上去，太可怕了吧！我是幸灾乐祸。录个镜是吧？我从绝望坡过来啊，翻了个3个大坡了，然后接下来第4个坡，看看啊，武功山很美，但是真的很费腿。再看一下金顶在哪里，遥远的最远的那个山头就是金顶，还好今天没雾，给你们能看得到，厉害吧？加油！下午4点半终于到达千丈岩了，看看啊，千丈岩翻过去，我估计还有个坡要爬，加油吧！爬不完的坡。千丈岩爬上来了，300的爬升，爬上来气快没了，最后的冲刺，发云界，走起！看到远处的白房子，预示着我们到发云界就很近了，但是还是要爬坡的，还是要走的，啊，真的是大家都崩溃了，翻了多少个山头都不知道，坚持就是胜利啊！1个小时绝对能到，我觉得可以。终于看到我们的客栈了，驴友驿站。真的是，我还以为好远好远。刚才有人跟我讲，到了这里离客栈还有2-3公里，也不知道谁胡说八道。走喽，最后的冲刺！哈哈，我们到了，我们胜利了！哇，我们胜利了！今天太牛掰了，我们走了11个小时，终于到我的目的地了，驴友驿站。特别巧合的呢，它就在发云界之间打卡地。今天我们走了26公里，爬升累计是2900，真的走崩了。但是我们都坚持到达了，真的给自己一个大大的赞，同时也给伙伴一个大大的赞。明天我们的路程会轻松很多啊，因为爬升不多了嘛。我们明天继续加油，休息了。